Hello， 大家好，我是少爷兵。今天我们来聊聊前沿科技，内容包括其背景、核心业务以及近期的财务报表状况。前沿科技 Franken Corporation Berhad， 简称 Franken， 成立于2004年4月，是一间为半导体和其他广泛行业提供资源服务、表面处理和机械工程解决方案的领先供应商。Franken 的历史背景要从公司的创办人之一黄华聪的业务生涯开始说起。黄华聪在美国爱达荷大学毕业后，就到了一家日本公司 Horiguchi Engineering 的热喷涂部门当培训工程师。过后，黄华聪就换工到 Southern Medco， 是世界上最大的热喷涂设备和材料制造公司之一。到了1996年9月，黄华聪跟另一名合作伙伴在新加坡共同创立了 Franken Singapore Private Limited。Franken Singapore 成立时，一共只有12名员工。在租用了大约1600平方米的厂房和金属丝喷涂系统后，便开始从事一般工程行业的机械加工、制造和基本热喷涂活动。在接下来的几年里，公司积极发展和陆续投资更先进的热喷涂系统，凭借着更好的运营设施和先进的设备，获得了来自不同领域的客户群，如石油和天然气行业的 ExxonMobil、石化行业的 Shell Chemical Seraya， 以及半导体行业的 Osram Opto Semiconductors 等等。2002年，公司完成了涡轮机械设备的建设，开始了旋转设备维修和翻新的新业务。不久后，管理层开始计划将公司挂牌上市，所以在2004年4月成立了 Franken Corporation Berhad， 以作为上市大马股票交易所的上市工具。2006年7月 ，Franken Corporation Berhad 成功在大马股票交易所的 Nasdaq 市场上市，并在2008年11月转至主板，代码为0128。Franken 在刚上市的半年中，股价曾经以倍数暴涨过，但是当进入了2007年后，就开始一蹶不振，股价每况愈下，沦落到成为仙股之一。尽管公司的营业额一直在不断的成长，盈利也一直都是赚多过亏，但是市场就是不太买账，所以公司的股价就一直处于低迷。到了2012年1月，Franken 的创办人黄华聪宣布卸任其主席兼董事经理职位，将职位交给黄伟斌，同时将仅有的5.88% 股权以每股12仙的价格，透过场外交易授予德国股东 Georg Helmut Honloser， 自此从大股东的舞台上退了下来。这里顺带一提 ，Georg Helmut Honloser 拥有一家名为 CleanPart 的欧洲公司，与 Franken 一样为半导体和其他领域提供设备维护服务。在接下来的2年间 ，Franken 负责大马业务的独资子公司陆续爆出小火灾和离职高层涉及不寻常账目利空的新闻，导致市场对 Franken 失去信心，股价达到了历史新低点范围。到了2015年，难得 Franken 从现价回弹至6年新高 ，Georg Helmut Honloser 趁机一次过脱售全部持有的股权给 CP Asia Holdings， 走得快好世界了。看来他也顶不顺 Franken 的股价常年处于低迷啊。随后又过了3年时间，在这期间 ，Franken 持续收购负责台湾业务的子公司荣众科技的股权，从2015年的35%到2018年的88%左右。2018年8月，公司的经营策略开始奏效，股价开始反映其价值。公司的现任主席兼总执行长黄伟斌以每股39仙左右的价格，间接收购了 CP Asia Holdings 所持有的全部股权，成为 Franken 的最大股东。后来在半导体领域蓬勃发展的带动下 ，Franken 的股价就开始水涨船高，在2021年派分红股前的最高一次涨到接近6令吉左右，反映了公司之前的股价确实被低估了，也应验了所谓的今天你对我爱理不理，明天我让你高攀不起啊。好，那我们先来休息一下，进入赞助商的小影片。辉利证券是新加坡最大证券商之一，由新加坡金融管理局监管，现已有46年金融历史。免费交易平台是 Poyum， 可以切换成中文版本。辉利证券可以交易多种金融产品，例如股票、ETF、CFD、债券、Warrant、Unit Trust 等等。同时，一个账户就可以交易全球超过26个国家和地区的交易所上市的股票和 ETF， 包括美股、港股、新加坡股、中国 A 股、越南股票、马来西亚股票，还有澳洲、日本、台湾股票等等。辉利证券的股票账户是多货币账户，接受马币、新币、美元等10种货币，不用为了转换货币而烦恼。
Franken 是半导体行业资源服务、表面处理和机械工程解决方案的领先供应商，为半导体、石油和天然气、发电、船舶等众多行业提供服务。Franken 的客户群有台湾、马来西亚、新加坡、菲律宾以及其他地区等，其中就以台湾的收入最为亮眼。这是因为 Franken 在台湾的子公司荣众科技所经营的半导体业务的大客户之一，就是半导体行业的霸主台积电。公司目前有超过80%以上的营业额是从半导体业务来的，而当中台湾区域就占了75%左右。可想而知，荣众科技为公司付出的贡献有多么的大。Franken 的主要服务一共分为3种，那就是先进精密清洁、表面处理以及旋转设备的维护和维修服务。我们先来说说先进精密清洗吧。这种服务跟字面上的意思一样，就是以非常严格的标准来进行清洗，并将残留在零件的那些小于0.3微米的微观颗粒或其他污染物去除。为什么要这么做呢？这是因为要防止贵重的高科技精密零件受到颗粒污染而遭受到破坏。这种精密清洗服务在许多高科技精密行业中都是有需求的，例如新制造的零件在组装前必须先进行精密清洗，以及之后的日常维护也是不可少的活动之一。Franken 的表面处理技术服务就是为半导体零件或机械等提供喷气涂层服务，以保护其表面和延长寿命，提高生产流程的效率，从而降低生产的运营和维护成本。这种表面处理并不像一般的喷漆或涂剂这么简单，需要使用到高科技的制程技术，例如阳极处理、电解抛光、电浆溶色等等。这种表面处理技术的难度就在于，不同领域的生产设备所需要采用的涂层质料也会有所不同，而且在进行新涂层前，也需要精准的进行洗脱、配料和再涂层等工作，才能确保新表层能够更耐久。对于那些生产领域的业者来说，价值不菲的生产设备或器材就是他们的找次工具，所以表面涂层的维护也绝不能马虎处理。Franken 在维修和维护旋转设备上也拥有丰富的经验，比如一些压缩机、燃气轮机和蒸汽轮机，以及固定部件等等。这种大型工程设施的维修服务，大部分都跟石油和天然气领域、发电厂或石化厂有关。好，先暂时打住，来看赞助商为各位带来的重要资讯。除了之前所提到的金融产品，汇利证券也为客户提供香港新股按盘交易。按盘交易是场外交易，它不是通过交易所的系统，而是在某些大型券商如汇利证券的内部系统提前进行报价撮合的交易。汇利证券的按盘交易时间一般为新股上市前一个交易日的下午4点15分至下午6点半，半日式的交易时间为下午2点15分至下午4点半。例如，农夫山泉股票9月8日上市，只要在9月7日的4点15分至下午6点半之间登录汇利证券的 Foyums 电脑版就可以交易。港股按盘和正常交易港股是一样操作的，也是可以当天买卖。汇利证券是新加坡首家提供港股 IPO 按盘交易的券商，在香港新股上市的前一天抢先购入香港新股，这样你就可以比其他人提早1天交易到香港新股了。现在来为各位介绍 Franken 最新季度的财务报表。Franken 在2021年第2季度的损益表显示，营业额从去年的8762万令吉增加了24%至1亿0863万令吉，净盈利也从去年的2033万令吉上涨了22%至2474万令吉。营业额和净盈利的增长主要是受到台湾、马来西亚和新加坡的子公司的贡献所致。这是由于半导体产业的需求强劲，使得台湾子公司的业务获得了负责先进制程的大客户订单，以及菲律宾子公司表现也因有新订单进补而获得改善。资产负债表方面，公司的总资产比起6个月前增加了6.5%至6亿5835万令吉。首先可以看到，公司的库存量比半年前高了。基于这季度公司在台湾和菲律宾的子公司都获得了新的订单，所以库存量增加也并不出奇。另外，公司的贸易应收账款看来也有增加的迹象，表示这客户拖欠公司的账款也越来越多了。从2020年的年度报表中可以发现，贸易应收账款中有
超过80%以上是准时付款的，只有少于2%是逾期超过9个月的。预计损失拨备也只是占了不到2%，所以不必过于在意。其他必须一提的就是公司握有的现金和银行余额比半年前稍微上升了，而且也是整个总资产当中占据最多数额的。再加上公司的短期投资和银行的定期存款，可以看得出公司的资金方面非常的雄厚。另一方面，公司在这一季度的总负债则上升了大约5%，至1亿5838万令吉。从表中可以了解到，公司似乎没有任何银行贷款，占据最多的负债也就是其他贸易应付款和应计费用了，比半年前稍微增加了一点。不过因为公司手上握有庞大的现金，这点小负债并没有什么威胁性。加上公司在股东权益中的储备金也高达3亿5千万以上，显示这公司的资产负债表是非常健康的。至于现金流表 ，Opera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入在这一季度比去年增加了18.5%，至4415万令吉。从表中可以了解到，公司的税前盈利比起去年有所提高，还有其他贸易应付款和应计费用的现金流入增加了，而且贸易应收账款的现金流出也减少了。只不过，公司在其他应收款、存款和预付费用以及税务方面的现金流出却增加了，所以导致这季度的 Opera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被拉低了不少。Invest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出则下降了85%左右，至239万7千令吉的现金流出。从表中可以发现，这方面的现金流出减少，主要是因为公司这季度减少了投放资金进入定期存款。Financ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出就反而增加了85%左右，至3454万令吉。从表中可以看到，公司所派发的股息比上一年多了接近1倍左右，还有公司也收购了库存股，所以 Financing Activities 的现金流出才变多了。又到了我们的赞助商时间。你们知道如何在汇利证券的 Poyums 平台申请股票账户吗？方法很简单，可以打开 Poyums 网页，在右上角点击橙色按钮的开设账户，或在线直接扫码开户。马来西亚人可以选择 IC 直接开户，只要在中文网站开设户口，就会有专门中文团队为您客服。开户是完全免费的，也没有最低押金。另外，汇利证券现在也推出新促销，即交易每股只需要固定佣金1.88美元起。还有邀请朋友开户，而被邀请的好友在7天内入金马币8000元的话，你可以获得新币88元的现金奖励，而你们的朋友也可以获得1个月交易每股免佣金的优惠。有这么好的康头，还在等什么呢？马上拿起手机，扫码关注汇利证券官方微信公众号“汇利资本 SG” 了解详情吧。总结来说 ，Franken 所涉及的资源服务业务涵盖多个领域，但是主要的收入来源大部分都是落在了半导体行业上，而半导体行业是近期最具趋势的行业之一。尽管之前有中美在半导体领域的贸易战，而2020年全球新冠疫情的蔓延等影响，不过半导体领域的技术进步却没有止步不前，可见全球半导体市场的前景依然强劲。虽然不知道科技领域的泡沫何时会破灭，但是以公司目前的财务报表来说是相对安全的，只是股价方面处于历史新高范围，如果想要进场就必须要有相应的策略，毕竟牛股还是仙股都好，买入再高价也免不了住豪华套房的命运。以上就是我今天要分享的影片，喜欢我这次的影片，请记得帮我点个喜欢。想要持续追踪我的话，也欢迎订阅我，或是到我的 Facebook 粉丝专页按赞。那我们下期再见啦，大家拜拜。